好家伙，我以为王一博是纯好运，结果人家真就是老天爷的系统奖励呀！原来主角历经苦难挑战成功后，真的会这么巧，刚好太阳出来了，刚好海豹大佬眼游过来围观了，刚好海鸥振翅飞过来助兴了，连座头鲸都刚好空降来摆尾庆祝了。我也真第一次看到这么 drama 巧合的场景，还是个 one take 的纪录片。当初看预告片那时候，我还以为王一博他们是追逐鲸鱼去的，以为那地方是什么著名鲸鱼聚集地。好家伙，没想到人家当地向导说，在这里开发了10多年线路，这竟然是人家10年里第2次在这片狮子湾水域见到座头鲸。而王一博一来，鲸鱼卡着完成任务时间点主动来不说，来的还不止一条，人家还带娃来的，让我想起了之前长臂猿去看王一博，也是拖家带口的阳光海鸥头鲸，还有江板上的王一博人与自然纪录片都不敢这么和谐吧。也让我想起王一博放松去钓鱼，队友有先发优势都不中，而他碎碎念螃蟹，螃蟹就捕捞上来了，珍宝蟹念叨着 fish 鱼，超大的帝王龟就上钩了，言出发型把王一博都哄成甜言蜜语 baby 版了，跑去鲍鱼就是 hi baby， 鱼钓了在船上扑腾就满脸愧疚，小心翼翼说 so瑞 baby 拍完照放鱼走的时候，那真是依依不舍的拜 baby， 就他这叫年画里的福气娃娃那样纯快乐的劲，怎么还会有人质疑外国人专门给王一博人工搬来了鲜活野生的座头鲸、三文鱼、海豹、海鸥陪王一博玩呢？即信这个，你不如信王一博是在生火时那中二搞的和做法事的仪式起效果了，世界真成他的奖励游乐园了，主打言出法随那种。我说真的，回顾王一博逐梦15年，出道11年，说的没做的多，吃过的苦也是只字不提，从不说苦，因为是自己的选择，不太爱炫耀自己，那种突破自己开心的时候，也就一个不愧是我罢了。但一到获奖发言也好，作品口碑票房都爆的时候，采访也罢，这么些年来他始终如一，说的最多的除了感谢和继续努力外，那就是很幸运和很幸福。这难道就是老天爷偏爱的原因吗？那真就是越努力越多奖励幸运值，越感恩机会和幸运越谦卑，那越言出发型真就让你越幸运了。王一博一场海钓，直接把自己送上高光时刻，一个吐舌引来大家万万枕切，一个出海失身黄短裤成了爆款，一场偶遇让新疆滑雪场迎来泼天富贵，一个深水埗时他挑战了3次一场海钓，让我们看到了使不完牛劲的王一博的韧劲，还有那骨子里的可爱。很兴奋去海钓放松一下，自己会祈祷一番可以钓上来，谁曾想他幸运值太高，3次深水埗时挑战后，在攀登上去之后还遇到了海豹，紧接着就遇到了座头鲸，而且还是别人在这里开发新攀岩线路，10年来只见过1次座头鲸，这次王一博一来就遇到了，果然是小福星，跟着他都可以沾沾喜气。王一博深水埗时首攀路线，阳光下的海豹，不曾相遇的座头鲸，万物有灵。独独中外，王一博一去大自然，难得一见的长臂猿拖家带口来看他，海岛上的猴子组团出来送他竹叶青，乖乖待着让他拍，想吃淤泥就主动出现，想吃螃蟹和虾主动进捕蟹笼，想钓鱼。头一次海钓三文鱼，帝王龟愿者上钩，刚拍完首拍路线，海豹和鲸鱼就赶来给他庆祝，开心起来像个孩子，自然招人喜欢。开车不经意吐了个舌头，网友集体化身观察员，对着镜头细节认真讨论，会看他体验各种户外运动，上山下海挑战无间断，腿上手上的伤痕满是。疼爱健康的王一博对摩托姐姐们来说比什么都重要，这次看王一博海钓，有一种放松下来的舒服，更有着一种大智若愚的通透。你也许猜不到王一博是怎么把一档综艺的主咖位置让出去的，不是客套，是直接退到镜头边缘，我强的同时也让队友一起强，这本来是展现个人魅力的黄金机会。他看了一眼身边不太会中文的队友史瑞德，下一秒就把自己变成了翻译和助手，他让出交谈的 C 位，自己猫着腰在一旁小声同步翻译。史瑞德说一句，他补3句，队友卡壳，他立刻接上，全程他的视线焦点都在队友内与总教人如何抢镜，他却释放了存在感。当你的存在是为了让他人更耀眼，这无关人设，这是本能，一种让人卸下防备，愿意把后背交给他的本能。难怪金国威会夸他内核强大，有智慧，人格魅力从来不是赢了镜头，而是赢得了人心。
有主见有智慧，懂得有的放矢，对自己越来越了解。这样的王一博真的鲜活有力量，不是他能对着鱼喊 baby， 也能召唤出海豹做头巾，旋粉沟的圈层，让这么多大神接触后都赞不绝口的人肯定不会差。王一博做事的那股韧劲，放松下来的那种淡淡的舒服，让人心情舒畅。王一博才是真，闷声搞大事，低调发力，全是惊喜。这实力谁看了不服谁懂啊！王一博从来都是抢咪咪，搞动作不声不响，攒足惊喜，一出手准是焦点，这般踏实又有实力，想不成事都难。2025收尾更惊艳，直接拿下继中文版丰年刊，用满格仪式感给这一年画上超亮眼的句号。太会了，这次风格超贴，他主打休闲运动风，刚好契合他今年兼顾生活与工作的状态，满脸都是藏不住的开心，自带专属腔调超圈粉。就说他纽约返程戴的香奈儿围巾，全球仅20条限定款，旁人戴是普通配饰，他一上身直接炸穿时尚圈妥妥行走的时尚标杆，品牌找他合作比请10位博主都管用，带货力拉满，他穿啥火啥时尚圈都怕他翻牌。做饭出卷后，网友花式找同款，连零食都有专属适配款，全靠摩托姐姐全力支持，热度从不掉线，就连爱好攀岩都藏着硬实力。这运动可不是随便玩的，财力体力脑力缺一不可。攀岩塞子几百到上千，一个装备挂满全身超费钱，显得还是高难度长线路，没体力根本扛不住。各类塞子用法既牢靠，脑力没点本事真驾驭不了。王一博不管生活里还是镜头前都超真，实作是稳扎稳打，还一直向上拼。追这样的新超有劲，你最服他哪点？谁懂啊？王一博北美海钓，这波操作直接把酷盖人震撼的死死的，还意味解锁年化福星新身份，反差感直接拉满。平时要么在赛道上飙车帅到炸，要么在舞台上气场拉满燃到爆，连采访都自带生人勿近的高冷感，谁能想到要上条巨型帝王龟后秒变暴礼送福的年画娃，可爱到犯规镜头里，他双手紧抱比胳膊还粗的大鱼，笑到眼睛眯成弯月牙，红扑扑的脸颊配上年画同款鲍鱼祈福姿势，喜气值直接拉满，活脱脱过粘贴的小福星本人。要知道他向来爱滑板攀岩这类硬核运动，还说过攀岩能找到鲜活感，哪曾想对这一条鱼露出这么软萌的笑，连偶像包袱都抛到脑后了。这也不是他第一次拆人设了，戏里是端方的蓝忘机，戏外是活泼的性子，这次海钓更是把反差玩到极致。听说这条鱼蹲守几小时才钓上来，激动到差点摔下渔船，擦都没擦就合影，纯粹的快乐隔着屏幕都能感受到，全网都在传这张锦鲤合照。毕竟鱼跃龙门的好寓意刻在 DNA 里，大家都来接好运，考公上岸，暴富脱单全安排上。高冷男神接地气的真实感太戳人，又酷又萌还带锦鲤，buff谁不爱？快来评论曲解王一博的新年好运，说说你2025最想实现的心愿。